基本上我认为哈，出唱片，我们讲的出唱片不是像你们想的出唱片，或大家讲的出唱片那样的出唱片。嗯，是。因为我们再怎么样出唱片，都不会像那样的出唱片的那样子的出唱片的唱片。听我头给你嘎。就基本上不是因为要出唱片才去写那些歌。那时候真好玩，好好玩，我从来没有看过夜店那么好玩，还有人在台上唱死不下来。可是那如果觉得好玩的话，为什么没做起来？我们有做起来啊。那现在为什么不继续做？不是因为我们的歌手都红啊。你那时候出第一张唱片是人家怎么找到你？我自己投稿。哦，你也是自己投稿去哦？就是他有贴告示嘛。嗯。水晶唱片，还有台北新音乐节，什么新音乐要征求 demo。嗯。然后就自己录了一首歌，然后就寄去，然后就叫我去，就来了。这首歌后来有发表吗？小人国。娃娃鼓，娃娃兵。你面对是摇滚人呢。我第一次看你演唱的时候是在那个延吉街那个小巷子的地下室。嗯。哦，你那时候那个脸有够臭的了。你为什么那时候脸那么臭呢？我们是你的朋友哎。你对我们脸是很臭啊，臭臭，唱完臭走掉了。为什么这么臭的脸？收入比较不好。你这个天才怎么会去 pub 唱歌？我还是贴补家用啊，只要有得赚我就去赚啊。那本来就是我的工作啊，义无反顾啊。那个时候出唱片没啊？那个时候出唱片出了啊，我们在学校的时候就出了。基本上我认为哈，出唱片我们讲的出唱片不是像你们想的出唱片，或大家讲的出唱片那样的出唱片。嗯，是。因为我们再怎么样出唱片，都不会像那样的出唱片的那样子的。出唱片的唱片，听我头给你嘎。就基本上不是因为要出唱片才去写那些歌，或者是再去做那些事情。贴补家用是有了，但是那个是一种，那个算是一种技术上的合理性的行为。但是做这个事情是怎么样都不会像说啊，一个公司的歌手是怎么安排怎么弄的，所以基本上是一个没有。开的路，然后我们自己去闯，去看看可不可以发生什么事情。小潘那时候弄那个店，我们就一直去唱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有啊，在那个南京东路后面嘛。其实那个时候是一个梦，他们跟我们一起弄出来一个梦。对，那个在弄那个舞台高度的时候，就来问我的意思。要怎么样让观众站的时候，他手举起来刚好可以挡到我的膝盖就好。舞台的高度、深浅，然后怎么进出那个地方？对，因为以前那边没有厕所的，那个小猪要每次要上台之前都要去垃圾桶小便。难怪我尴尬吵吵。原来如此，没有厕所的。对，我们那边没有厕所。然后之前有树都把它拿掉，然后怎么样去弄，然后节目怎么安排？其实跟小康是有很浓厚的革命情感。其实那时候我们在做，比如说舞台上要去什么啊，然后灯光要什么，到底要怎么样布局啊，都问过他们呢。所以他们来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很骄傲说：“你上台唱，你会很舒服。”那个时候造就一个这样的一个环境。那但是呢，也脱产了很多人。怎么说呢？说人家因为我们的 Live Agogo 啊，就全台湾开了大概有200多家 Live House， 然后大概一年以后几乎倒光。所以说那个时候还是造就一个风潮。为什么那样的气氛可以成立？然后不需要进行太多的语言上的沟通，说：“哎，我在做什么，在做什么。”我觉得那个气氛是从来没有发生过的，就好像说怎么说呢，就是我们这一种人所唱出来的旋律以及气氛，那跟歌星弄出来是不一样的。对，所以所有像我们这一种的，有我们自己独特风格的这种，你可以说台挂也好，你可以说是新的台湾文化也好，就是这种新的气味的东西，在那边就会被抓到，就会有回响。那就会一个唱一个，一个一个接个一个唱一个一个接一个这样。那时候真好玩，好好玩，我从来没有看过夜店那么好玩，还有人在台上唱死不下来。可是那如果觉得好玩的话，为什么没做起来？我们有做起来啊。那现在为什么不继续做？不是因为我们的歌手都红啊。怎么请？对不对？一场就是最后变成一场100多万的，一直在那走。可是你如果做这种东西是很有意义的，你知道吗？学长，意义不能当饭吃。意义真的不能当饭吃，对不对？意义不能当饭吃。